还有别的困难吗？就是他现在这工作嘛，不在酒吧嘛，就是我感觉他跟他这个女老板，他俩的关系就是不清不楚的，并且他这认这女老板为干姐，一认干姐这关系肯定又更不好了。再者他在那儿做销售吧，你就看他说话还有点口吃，你说他能做销售吗？我这干姐我是说在我去他这个酒吧之前就认识，真的已经认识很早时间了。但是你现在我见过你干姐吗？我一次也没见过呀。我这干姐一直对我很不错，你看咱们两个不愿意去我妈的那儿去住去，我干姐那儿呢，就是说为了不想让我倒插门的这种事儿，他把他的房子他想借给我。就是主持人这样，他就是跟我学，他干姐这儿有一套房，现在是空着呢，没用。他干姐就说了，把那房给我们用，就是怕他到我们那儿住嘛，好像这女婿倒插门，我们给他受罪似的。完了，他就是说了，我们这儿有房，你都过来吧，住我们这儿。完了，离你父母也近，完了到时候你们还可以照顾。那哪有朋友这么好的呀？啊，我老板他不给我一个呀？我干姐既然把房子都给让给咱们住了，他如果说想拆散咱们俩的话，那谁会主动把那房子给你让你来住啊？那我感觉天下没有白吃的宴席，男女之间没有这么好的友谊。我觉得你啊，不要在这事儿上生气了。我直接把工资卡都交给你了。我干姐那儿说去他那儿也是他给我开钱。我怎么觉得这工资卡这钱拿回来我也是来交给你了，咱们去花。咱们并没有说有别的什么不好的地方。这工资卡好像成为了这个男人的一切。我把工资卡交给你了，就相当于我把命都给你了，是吧？什么事儿反正一说到最后就一句话。你看我把工资卡都给你了，你还说什么呀？